小鸟和基普41，基普很害怕。小鸟飞到基普的洞里。你还好吗？小鸟问。我正在看一本恐怖的书。基普说。都深更半夜了。小鸟说。你怎么还不睡？我正在熬夜。基普说。祝你玩得开心。小鸟说。我要回去睡觉了。小鸟飞回了鸟窝。它去睡觉了。小鸟！基普喊道。怎么了？小鸟问。我还是很害怕。基普说。那本书太恐怖了。没什么可怕的。小鸟说。你能陪我吗？基普问。不行。小鸟说。我累了。你读一本有趣的书吧，那样你就不会害怕了。小鸟睡觉了。基普找到了一本有趣的书，他坐下来，他吃了点爆米花。基普翻开了一本书。基普大笑起来。小鸟又被吵醒了。Little Fox